戴个手套吧，我、嗯、们啃肉了。现在这个汤，我我那个汤倒的比较多，所以是算的是酸汤麻酱的那种辣片儿，好喝。先把它吃掉点不然我这个肘子没地方放，会蛮帅的。太好了。<laughs> 这一锅是黄焖鸡哦，黄焖鸡今天有活动啊，十五块九，平时发六，今天拍一发八啊，每袋九十克，也是燕一家的。那个手套、嗯，黄焖鸡做出来它是不辣的，我上面给它撒一层辣椒油，嗯、吃肉肉好嘞，我要撸肉肉啦！你们要 <coughs> 该流口水的就就提前纸巾备好哈。 因为属实是给我饿着了，太喜欢花生米了。对，花生米拌着好吃，流口水了，真香！来，我们把这个肘子先吃掉，这个有点儿，有点儿挡着我，我发现了，拿掉它，我就可以。 把它往前面放，有点烫、啊，因为我是刚把它弄出来的，还在冒烟儿，你看到没？来，第一口给你们吃，蘸点料。哎，当当，我要吃啦！ 我这个不能放吧？放了它那个汤就出来了，这样子吧。带骨头的我都没给它脱骨，不脱了，没地方放。炖锅炖一个小时就行了，小火，大火烧开，小火慢炖一小时。 麻酱这个、这这碗麻酱是凉的，拌的那种，很好吃。有点烫，有点烫手。嗯，再放一下。 太多，我还没开始吃呢。你想弄么白滤镜的事儿吧？我没调它，我直接嘎嘎我就开了。先吃凉的麻酱那个，我先给它嗦一口啊。 但我这个感觉要满踹了，长胖了，这是肘子，肘子不肥。 我吃这些是你三个月的饭呀，该说不说的，属实有点夸张，对不对？三个月怎么怎么那啥？你是一天吃一颗米吗？ 三个月不用活，那肯定的呀！这玩意儿怎么可能三个月呢？你要说一个星期，我肯定肯定信的。三个月，你太看得起青山了吧？对吧？来、啊，这碗拉皮儿，看不着。 红烧酱，二号链接那个红烧酱跟黄焖酱，二十九块九可以给你发十二包。他平时十九块九不是给你发六包吗？现在二十九块九给你两种合起来发，可以发十二包。签到我操！带辣椒的东西一定不能吸。 箱子我也吸了，吸了面条我也呛了，不长记性的就是。好了，拉皮儿发鸡蛋。 辣条发十袋，但是今天在我直播间拍下，给你发十二包，每包是两百克，十二 <coughs> 块九发十二包，每包两百克 <coughs>。啊，在小黄车里找链接，脚的来、那个，我还没看呢。卡的话，重进一下吧。 卡的话，就麻烦姐妹重进一下啊。四号链接啊，那是四号链接。凉拌拉皮儿，等会儿教你怎么做。你先可以先拍。 可以先拍，一会儿教你怎么做。现在不发疯了，能拍就能发吧？不能拍就不能发啊。这一天一顿。 还只要四号，少林也是拉皮儿，大棒骨肘子，肘子骨，大棒骨哪有没有这么多肉的？ 没事儿，颜色不对，没关系。我这边看着还挺正常的，没有黄桃，这款好吃是吧？ 我先把这个肘子给啃出来，不然我们就要放了。<coughs> <coughs> 肘子的骨髓还是挺好喝的，平时都没吃，今天吃到了。<coughs> 对，吃饱了再卖货。哼 海带质量好，谢谢姐妹支持。海带活动停止了，没有了，变成一个花猫了啊！ 这手套就拿掉吧，真快，见笑了，我的姐妹们，主要还是给饿着了。 倒点水喝，喝了什么喝花草？喝了花茶，喝什么花茶？很新鲜，是吧？ 这还有烧肉呢，稍微等会再吃，先吃一个行。再来一口烧肉。